她是正直少华的女歌手，她是影视剧背后的实力唱将，在星火中唱出生命的河，完美声线的背后是她坚强的抗癌故事。她直到生命的终点毅然捐出宝贵器官，带给我们满满的正能量。2015年1月17号傍晚，在成都爱迪眼科医院的门口和走廊里，聚集了上百名媒体和热心市民。他们要见证和守候的是一场生命的接力。深圳33岁的女歌手姚贝娜与一名素昧平生的亮山小伙的生命，将在这里产生交集。现在时间是1月17号下午的16点，那么距离姚贝娜去世还不到24个小时，姚晓明博士呢将带着姚贝娜全家人的最后的生命的嘱托，要前往成都做另外一场的眼角膜移植手术。我们生命源的记者也将跟随姚晓明医生一起前往成都，记录下这整个过程。北京时间1月16号下午16点55分。著名歌手姚贝娜因乳腺癌医治无效，在北大深圳医院去世。根据贝娜生前的遗愿，死后将自己的眼角膜无偿捐献出来，给他人带来光明。这个是一个很平常的事情，我希望别拔高，并且他捐献他医治的愿望。后来我选择了角膜哈，那平时他就是他就是这样，他是一个。姚贝娜其中一个角膜已于1月16号深夜被成功移植到了一个年仅26岁的男子身上。接下来还将有一个在黑暗中苦苦挣扎的人会因姚贝娜而重见光明。通往机场停车场这不到1公里的路程，众多姚贝娜的歌迷手捧她的巨幅画像和蜡烛一路同行，人群中不时传来轻轻的抽泣声。患者已经做好了最有手术室的所有哎，那个歌你记得吗？我们讲座一到了之后，马上开始来。我们刚刚是0点，就是24点做完的。做完了以后，我就说，贝娜用自己的光明在迎接着黎明，新的一天的黎明。就在救护车载着角膜一路疾行的路上。负责此次捐献的姚晓明医生意外地接到了姚贝娜父亲姚峰从深圳打来的电话。你放心，我们一定把这个手术做好。这个受益人这个孩子23岁，是个大学生嘛，听说这个事儿也很感动，全家感动，就是也希望在身后捐献角膜，哎，所以这个就贝娜这个感染的力量。好，你多保重啊。晚上8点，数以百计的各路媒体和大批歌迷聚集在成都爱迪眼科医院门口，他们将要见证这一场震撼人心的生命接力。这位在手术室外闭目等待的小伙子叫董亮，今年23岁，他就是这台角膜移植手术的受害者。我是今天早上才知道的，还是有点紧张。有知片这个消息之后呢，然后当时那个姚教授就告诉我，就说那个志愿者的那个家属嘛，亲属就希望这个知片能够给那个比较年轻一点的那个患者移植，也就是说用那个姚贝娜的眼睛看的世界能够看的时间更长一点，
是这个意思。刚好我手上有这么一个病人，我就通知他过来了，实际上也是一种巧合。很震惊，真的很震惊，没想到我被他的脚呢就是我儿子。躺在手术台上的小龙刚刚大学毕业，如今在成都工作。他所患的眼疾学名叫双眼圆锥角膜，这是一种先天性疾病，随着时间推移，小董视力越来越低，接近失明。连我现在长什么样他都不知道了，所以我也感到很心疼。手术进行的异常顺利，姚贝娜如水晶般晶莹剔透的角膜被小心翼翼地取出来。在手术室内所有人的注视下，这只角膜带着爱和非常顺利。到现在为止，姚贝娜捐献的两只角膜已经是两个病人受益，让我们永远怀念她。感谢姚贝娜姐姐，愿她在天堂一切都好。晚上10:20，董亮由医生陪同走出手术室。未来，他将同另一名26岁的深圳小伙一起，带着姚贝娜这双美丽的眼睛，继续崭新的生活。而对于韶华已逝的歌手姚贝娜来说，又有着怎样传奇的人生经历？她为何选择在生命的尽头，用这样一种方式把爱留在人间呢？姚贝娜1981年出生于武汉的一个音乐世家，父亲姚峰当时是武汉音乐学院的副教授，著名作词人。姚贝娜从小便展现出对音乐的浓厚兴趣和极高天赋，4岁开始学钢琴，6岁能听清钖琴上的所有音符，9岁第一次登台表演，成为武汉当地的小明星。大学毕业以后很顺利地进入了部队文工团，很多人羡慕我，我父母亲也觉得脸上有光，可我心底真正羡慕的是那些在音乐节上个性张扬的流行歌手。我甚至梦想有一天可以不化妆不做造型，在舞台上为大家歌唱。独闯歌坛之后，姚贝娜拥有了更广阔的音乐天地。2013年夏天，她在中国好声音的舞台上大放异彩。一首《也许明天》释放出他身体深处积蓄已久的真实呐喊。这次参赛对于已是青歌赛冠军的姚贝娜来说，需要超乎常人的勇气。你好，这么瘦的一个女孩子爆发力这么强，我转身我就是听到生命，就是用生命在唱歌，然后有打动。你好像里面词有改，对，我在强调我的明天。这个用生命歌唱的女子不仅让四位导师为之倾倒，她坚韧的生命故事更是打动了无数人。之前会受到一些病痛的折磨，化疗期间会有很长一段时间呢是只能躺着，因为一点劲儿都没有身上，我每分钟都基本上会吐。后来我就脾气也不好，因为不舒服嘛，我妈自己就说她其实在那个去厕所其实哭了好几次，但我自己不知道，她是这次好声音之后才跟我讲的。对，就是参加好声音。2011年4月，姚贝娜发现左边乳房上出现了类似酒窝的浅淡痕迹，经过医生诊断，她得了乳腺癌。所以也就是说，我从小可能经历的比较顺，那也可能那场病呢也是一个上天给我的一个经历，其实，就是说有的时候人是有起落的，必须得有的，不然他不可能是完整的人生。哎，很多人觉得很奇怪，我自己也觉得是，就是从发现到治疗到结束，我的心态都是一个比较平稳的一个心态，而且没有那种特别的觉得天塌下来的感觉，倒是我妈妈会有，但我没有。从小到大身体非常健康的姚贝娜住进了医院。在等待手术的日子里，姚贝娜没有掉过一滴眼泪。
他知道要找回健康的身体，就不能拖着一颗破碎的心。不仅如此，他每天都乐观地和别人聊天，积极开导情绪低落的病友。直到手术室大门敞开的那一刻，姚贝娜的眼泪才淌下来。那是她遭遇癌魔后的第一次落泪。她知道这次鬼门关，生死未卜。手术那天是5月31号，姚贝娜永远不会忘记，那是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透过窗户可以看到美丽的云彩。最重要是心态，因为真的是很多人就是知道这个情况之后，他们会比较消极的去面对，有的人对会痛苦，然后会不选择去手术。因为我在这之前对乳腺方面的知识就了解很多，嗯，所以我面对这个事情的时候，我其实就感觉冥冥之中好像自己就有准备一样的。就在那天，年仅30岁的姚贝娜接受了左乳切除手术。非常的棒，我觉得对，是难得的一个作品。怎么说，就是它的描述又很贴切，然后又很深入，不光是适合那个时候的姚贝娜，也适合现在的我，可能也适合未来的我，最重要是适合周围的所有人。心火是2013年与癌症抗争胜利的姚贝娜发行的专辑《1/2的我》的主打歌曲。歌曲以自白式的描摹，刻画出姚贝娜对于过去的不屈服和对未来的自信态度。贝娜正在用浴火重生的姿态迎接崭新的未来。觉得自己升华了，就应该说是各方面觉得自己长大了，成熟了。让我们全场的朋友共同倒数，3、2、1。作为国内首个公开乳癌经历的艺人，2013年9月，在他32岁生日的那天，姚贝娜出席了粉红丝带乳腺癌防治运动，粉红庆典成为最具说服力的明星代言人。此刻相当激动，因为第一次看自己这个样子，然后我觉得很美丽。在他拍摄的这组公益写真照中，自信的微笑、健康的体态，无不传达出贝娜乐观向上的人生态度。正如他说，这道疤是我独有的粉红勋章。就是这样，人的这个抗压能力，还有人的这个突然爆发的能力，其实就像我说的小宇宙嘛，挺强大的。就是休养好以后呢，我就很快的去投入工作，也就是其实是半年的时间，我就去上舞台唱歌。我觉得那个时候每一场演出，我感觉都是一种感恩的态度，就觉得不容易，我还能这么样去唱，我真的不容易。2011年10月，姚贝娜结束化疗，康复出院。犹如凤凰涅槃，从此贝娜在演艺道路上越走越远。她先后为电视剧《甄嬛传》、电影《1942》演唱了主题曲。同时还推出个人专辑《姚贝娜小头发》。一时间好评如潮，直到2013年，贝娜站在了《中国好声音》第二季的舞台上。我觉得这个舞台，它有一种魔力，
我应该是属于那样的舞台，我向往的也是那样的舞台。大病初愈的三年里，贝娜内心那个被禁锢的小宇宙又重新迸发，音乐事业实现了破茧成蝶的蜕变。但不幸的是，病魔再次向这个顽强的女孩子无情袭来。姚贝娜在录制嗨歌节目时当场咳血，但彩排时边咳边唱的姚贝娜还是坚持带病完成表演，并将歌曲演绎得大气唯美。11月27号，姚贝娜在微博上透露自己躺了将近一个月，肺部生病等消息。自此后，他便消失在大众的视野里。12月23日，嗨歌年度盛典争夺赛的七位歌手中，唯独姚贝娜没有现身。创作人孙嫣然将姚贝娜写给他的信公之于众。因为最近的身体原因，我不能到现场和你们一起演唱《鱼》这首歌了。在我生病休息的这段时间，这首歌也时常伴随着我。其实经历过重创的姚贝娜身体状态一直都不是特别好，终于在去年底的时候健康拉响警报。2014年底，经医院诊断，姚贝娜的癌症复发，且癌细胞已经转移到脑部和肺部。但是这个坚强的姑娘却在肉体极度痛苦的情况下做出了一个常人无法想象的决定。她想不明，她说贝娜快不行了，请你帮个忙，能不能把角膜就捐出来。进入重症监护室后，姚贝娜的情况每况愈下，已经处于昏迷状态。见此情形，1月9号，贝娜的父亲姚峰代表女儿在器官捐献志愿书上郑重地签了字。他说这样，说小明博士，拜托你，你再还有没有再拿两张，等到我们百年以后就配了。也捐出来吧。他说女儿捐了，爸爸妈妈也不能落后。他说我们两个又抱在一块了。2015年1月16号下午16:55，姚贝娜终于癌症复发，医治无效，在北大医院黯然离世，终年33岁。去世前3天，他还没有插管，当时我就去看他，他就只戴了一个氧气面罩。后来我就看了一下，我说我就带了一个检查仪器去，就是手持的裂隙灯。我说看了以后，我说角膜还行。我就问了那个值班的医生护士，他说他有时候眼睛就闭过。我说你这样吧，你就用湿的纱布给他盖上，就保护他。我要不然他的心愿完成不了，是吧？然后我想走之前给他讲讲话呗。我就心里就隐约觉得可能跟他最后一次通话，最后一次跟他对话。他还有意识吗？啊，他有隐隐约约的，就是模模糊糊那样。我说贝娜，他的眼睛就慢慢的抬起来。我说我是姚叔叔，点头。
后就指着口渴。后来我就给这个护士喂水。我当时喂水的时候就想跟他最后一次服侍他了。嗯。歌手姚贝娜的遗体告别会将于1月20号上午在深圳市殡仪馆大礼堂举行。明天，她的家人、医护人员、生前好友以及热爱她的歌迷们，将在凛冽寒风中送贝娜最后一程。2015年1月17号，深圳市民小戴接受姚贝娜角膜移植，术后恢复良好。1月18日，成都小伙董亮接受贝娜角膜移植，左眼视力已经达到0.26。他和她将带着素未谋面的姚贝娜的这双眼睛，继续崭新的人生。姚贝娜这个眼睛，通过另外一种形式见到了今天出生的太阳。然后也是他一个生命的一个延续。现在也很荣幸，就是自己也比较感恩，毕竟就是等到了这个角膜嘛，在以后的生活中也会尽自己的微薄之力吧，对周边希望多多少少有一点点贡献，能够看清这个世界吧，能够看清楚更多的东西，看到更美好的东西，去做他自己想做的事。生命源记者了解到，受益者小董的妈妈极为感动，她主动同成都红十字会联系，签署了眼角膜志愿捐献书。在姚贝娜的感召下，越来越多的人加入到器官捐献的行列里来。这是生命的延续，这更是生命的缘分。姚爸爸，姚爸爸跟你讲话。哎，你好，你好。感谢姚爸爸对我的关心，谢谢姚爸爸和姚妈妈。这个是一种机缘，也是一种缘分啊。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祝你恢复健康啊。会的，会的。真的非常的感谢姚爸爸和姚妈妈，还有贝娜，真的感谢让我儿子得到这种欢迎，真的感谢你们，也希望你们保重身体，节哀。谢谢姚爸爸，好，给你鞠躬了。我们相信，看到了这双眼睛，姚爸爸就仿佛又看到了挚爱的女儿。生命的河。生命像河，分秒流逝，也像河，生生不息。所有听到姚贝娜歌声的人都会证明，这世界他曾来过。